再次保卫和平。心中的正义谁来听？新世纪由我们来教训，向希望飞，向目标追，我向前飞，向终点飞。四超人分别打败了守护乐呵呵的魔法阵的四只怪兽，开心超人则单独前去对付乐呵呵。开心铁拳，快交出灵儿公主的歌声！虽然你的机车升级了，但是我有了章鱼老头魔力的加持，力量也更强了。还不死心。以为其他超人来增援了，原来只是我的怪兽们回来了。开心无影拳，好疼，讨厌的开心超人，这份痛苦我要加倍奉还给你。魔法阵被破坏，这下你没有办法了，快交出灵儿公主的歌声。是吗？可我记得你们超人也是一种能量很强的石头吧。这是是啊，哎呀，怎么回事？还来呀！力量，力量又都回来了。轻易地放你走吗？只有除掉你们，我的任务才能继续进行。不能再这么磨蹭下去了，开心超人。超人们，听我说，我有一个计划。开心铁拳，
这下你就慢慢感受身体被冰冻，失去知觉，最后失去意识的痛苦吧。开心超人，终于能安心执行任务了。我要守护大家，可是我守护不了灵儿公主，我守护不了伙伴。我想要变得更强，想要更好的守护大家。开心超人，你就这样放弃你的目标，放弃守护大家了吗？不，我不能就这么放弃，我必须变得更强，我要守护大家。下终于完成1%的任务了。什么声音？冲破我的冰冻火焰，这怎么可能？就算你逃脱了控制，只要魔法阵还在，你就不可能打败我。乖乖接受败者的结局吧。就是现在。正大的迎接胜利吧，超人！开心，冲击铁拳！真的好疼啊！看到这幅景象，那该多好啊！其实我有办法。您是哪位？我是章鱼老师，只不过流淌在身体里的魔力没了而已。只要公主的歌声还在，
我们就有希望。我都接受考验，哦哦，嘿，是在挥挥手，初次见面的新朋友，嘿，再挥挥手，后悔勇气我的好朋友。哦，星河一望无边，新的篇章由我去写，就在今天。路在脚下，一直不停走。回头，希望之光就在突破后，只要我们能坚持守候。